初期的时候会出现风热表症，那是包括什么症状呢？恶风、汗出、咳嗽，是吧？口干、口渴，有这些，或者是头晕啊，有这些症状，这个是风热表症的症状，也就是温病学的位分症啊，位分症。那么由于他感受的这风热之邪啊，所以他跟《伤寒论》讲的感受风寒的变化呢就不一样了啊。感受风热跟感受风寒，整个病情的发病过程，进一步发展的过程途径，就两个呢有区别了啊。有什么区别呢？风热热邪犯肺，叶天士就讲过啊，温邪上受，首先犯肺，逆传心包，是吧？肺主气属胃，心主血属营，变营卫气血，虽与伤寒同，若论治法，则以伤寒大异也。所以感受风热之邪呢，这个热邪呢，它很容易化热化燥，它不是风寒，它是风热，所以风热容易化热化燥，化热化燥呢，就很容易侵袭到营血分去了，是吧？所以温邪上受，首先犯肺，内传心包啊，就是这个原因了，它直接就影响到营血分。那么这个呢，就是营血分呢受到热邪的侵袭以后呢，就血腐成脓啊，或者是肉腐成脓，化脓了，忍让脓了啊，这个是温病的发病特点。所以肺痈呢，临床上我们有几种分型。第一个就是表症期啊，就是风热犯肺的表症期，包括我刚才讲的恶风、发热、汗出、口渴、咳嗽，甚至初期可能是干咳无痰，或者是痰有痰而黄粘稠，这个是表症期了。这个时候既然是风热在表，那么治疗应该是辛凉化表，清热解毒，是吧？用什么为主方呢？同学们，用什么主方？银翘散。对了，刚才大家就学过温病，胃分病主方以热毒为主的以银翘散为主，以咳嗽为主的桑菊叶啊。那么这个就是表症期了，因为它还没有化脓。那么第二呢，就是染脓期。当这个病人出现染脓期的时候，就会出现呢发热，就肯定有了啊。由于热毒涌肺，伤及营血，所以呢就会出现呢咳嗽、吐痰啊、吐浊痰、心臭、胸痛啊，甚至呢会出现呢这个震寒啊，震寒就是这个打冷战。打冷战这里的打冷战就不是
寒邪的表现，而是由于热毒之邪呢侵袭到肺部以后，这个它侵袭到营血分去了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营卫气血呢，它也是集中到肺呢，跟温毒之邪进行抗争了。这个时候呢，胃表呢就出现了有空虚的现象，因为营卫气血集中到肺，跟热毒呢抗衡了、抗争了，所以这个时候胃表相对来说呢，它就有空虚了。这个时候它就会出现震寒、打冷战的现象，所以不是因为这个寒邪犯更重了。而是热毒侵袭到营血分了，造成营卫不利，引起的恶寒、震寒所以他有这个咳嗽、胸痛、吐浊沱，甚至是吐出来是腥臭的浊沱前末，胸痛还有呢震寒、脉缩时，初期呢他的脉象呢可能是浮缩或者是浮滑缩，到了中期呢是脉滑缩不浮了。那么到了这个攘脓期，或者到了这个溃脓期，就是这个仓阳呢破了，那么就会出现呢这个咳嗽、胸痛、吐脓血，吐出来的呢都是脓是血，很腥臭的色红苔黄腻，脉滑缩，也可以出现震寒的现象。所以攘脓期跟溃脓期的鉴别呢，攘脓期一般来说咳出来的都是腥臭痰，没有血，没有脓。溃脓期呢，到了溃脓期呢，吐出来的不单只是腥臭的痰了，而且是又脓又血了，这是溃脓期所以表证期呢，就用这个银翘散加上什么呢？加上后世的韦劲汤。那么现在呢，很容易发现，是吧？有肺脓疡的病人，咳嗽比较重，发高烧胸痛，这种病人呢，你就给他透视一下，你就会发现肺部有感染病状有化脓的病状，很容易，是吧？所以表证期就银翘散。跟千金表证期。那么到了攘脓期怎么办呢？怎么治疗呢？我们看原文的11条，邪实气背的11条，肺痈喘不得卧，停利大枣泻肺汤主之。那么他用停利大枣泻肺汤来治疗，说明这个时候呢是肺痈的实症，邪实背肺了痰浊病这个热毒痰浊背肺了，出现了这个下面这个症状，那就是咳吐咳吐痰、腥臭、喘咳，还有呢胸部胀满，发热是肯定会有的了主要症状就是胸痛、胸胀、
咳出来的痰是腥臭的，这个是让脓期的症状。因为还有呢，就是气喘，因为肺气啊不利，肺里面呢很多这个痰浊，所以造成肺气不利，阻塞肺气，它就咳又喘，又胸痛又胀满。所以这个时候是浊痰呢涌滞在肺，重点要怎么办呢？就要泻肺浊痰，泻肺浊痰啊。那么条文就提出停利大枣泻肺汤，这条方是用来治疗邪实被肺的喘咳痰浊胸痛的实症，痰浊胀满胸痛，所以它是以葶苈子呢为主，用甜葶苈来泻肺浊痰，泻肺气通水气浊痰啊。第二呢，用大枣呢安中调和葶苈子啊，对这个胃黏膜的刺激。因为葶苈子呢，它是苦寒的，容易呢伤胃，中医叫伤胃。那么西医呢，就是它有一个对胃黏膜有一个刺激的作用，所以这两个药是要一起用的。你用葶苈子一定要用大枣啊，它可以避免呢它对胃黏膜的刺激，引起恶心呕吐啊，或者是胃痛，所以就用葶苈大枣泻肺汤为主。可是这条方只是泻这个痰热的浊痰的，但是热毒之邪很盛啊，怎么办呢？仍然可以重用胃镜汤。所以胃镜汤就千万不要忘记了，临床上很常用的方啊，胃镜汤加上葶苈大枣泻肺汤，效果就更好了。到了这个溃脓期了，第12条，咳而胸满，疹寒脉缩，咽干不咳，时出柱土鲜臭，久久吐脓如米足者，为肺痈桔梗汤主治。这条原文呢，它就讲到溃脓期会出现什么症状呢？啊，就是咳嗽，胸部胀满。胸部胀满是因为痰阻气滞啊，还有呢这个热毒困郁在肺，痰阻气滞引起的，所以这个是热邪涌肺的表现。为什么这个时候还有疹寒呢？就是打冷战啊，原来是恶寒，一般恶寒，到了这个时候可能是出现了打冷战了，营卫不和了，疹寒脉缩，这个缩脉缩肯定是滑缩有力的啊，又疹寒，那么这个呢是邪正交争，邪正相争在肺部啊，造成呢肺气呢不足，因为营卫气血的都集中在肺呢，去跟病毒病邪呢相争了，抗争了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就胃气不足了啊，所以就会出现疹寒的现象。还有咽干不咳，口里面很干，但是呢不想喝水。这一点呢，产生这个症状的有2种情况，一种呢就是热邪侵袭到营血分了，不是在气分了。气分温病学气分症状是什么？
大咳，口渴喜饮是吧？大热，脉洪大是吧？大汗，这个是气愤症。那么到了淫愤症呢，他就口干，不太想喝水了，因为热邪在淫血分了啊，所以咽干不渴是因为热邪侵袭到淫分啊，蒸发淫阴引起的，它不是在气分啊，所以咽干不渴。实则坐妥心臭，就是血府成脓了啊，热邪涌在肺，血府成脓了啊。久久吐脓如米珠，米珠就是又脓又血啊，这个是让这个溃脓期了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治法应该是清热解毒排脓了。金匮呢，张仲景他就用桔梗汤。桔梗有排脓祛痰的作用，也有清热的作用。大家记住，桔梗可以排脓，甘草呢，生甘草可以清热解毒。那么这两个药是针对脓已经成了促使它排出的一条方，但是对于整个病情，胸痛、疹寒、脉缩这些整个病情呢，是远远不够的，不够的。同时，他那么病那么重，你只开了这两味药，病家也不相信你，是吧？你有没有搞错啊？医生才开了两味药给我啊，所以我们临床上经常都是和千金委进汤加上鱼腥草清肺热解毒，败酱草啊，金银花啊，千金委进汤里面它有两味药可以排脓的。委进它是清热是吧？利水啊，生津止咳的，清肺热的。那么里面呢还有一个桃仁，他这个病人咳嗽胸痛，脓血积在肺里面，这个桃仁适不适合啊？很适合。桃仁不单只可以止痛活血，以现在的理解呢，就是可以活血去瘀，改善肺部的血液循环，又可以止痛，它还可以止咳。你们回去再复习一下，桃仁是不是有止咳作用的啊？还可以止咳，再加上呢，这两味药既可以健脾利湿，又可以呢解毒排脓。所以委进汤里面呢，这两味药是用来排脓的，再加上桔梗排脓，那么合起来啊，如果能够适当加一点败酱草或者鱼腥草，加强清热解毒。第二方面呢，促使它排脓，那么效果很好。所以很多肺脓疡的病人呢，是主张用中药的啊。所以我们凡是临床上遇到有脓的病人，你要想到桔梗、薏仁、冬瓜仁啊，这三个药。那么这个呢，就是肺痈的三个期的症状和治疗。第三个就是咳嗽上气。
咳嗽上气，它包括咳嗽和气喘两个症状在里面。那么这个咳嗽上气要怎么辨证呢？因为它有虚实寒热啊，可以分为虚实寒热四大类型。那么第一个就是咳嗽上气的辨证和预后。原文第3条，上气面浮肿兼息，其脉浮大不治，又加利尤甚。这条呢，它是指出咳嗽上气属于虚症、寒症，也就是虚寒症，而且这个虚寒症呢是属于病情比较危重的。我们来看这个病人有咳嗽上气，首先从主症来辨。这个病人咳嗽上气，他这里提出兼息，这个是主症的特点啊。什么是间隙呢？是要通过抬肩来帮助呼吸。要通过抬肩啊，把肩抬起来，才能够把气呢吸进去。那么这个就是间隙了啊，抬肩呼吸叫做间隙。